II915它最厉害就是它有配备3种自动侦测的模式分别是 Leak Q、PD Q 跟 Mac Q。Leak Q 就是我们讲的所谓的漏气侦测，PD Q 呢是局部放电侦测。我们的人的耳朵大部分可以接收到的声音大概在20K 赫兹以内，漏气或是局部放电大部分都是在40K 赫兹左右。所以第一次使用的朋友呢，在抓漏的时候可以把它的设定值调到我们的40K 这边以上。再来最后就是我们的机械音，如果你今天要做我们的马达轴承转动的时候，或者有些异音杂音，是不是有些泄漏的地方的话，可以选择 Mac Q 的地方，它都会做自动的侦测。另外，我们大家最常问的说，我们侦测范围大概到多远？我们侦测范围大概到120公尺左右，所以说特别适合去拍可能远距的电线杆啊，或者是一些铁塔，或者是你们比较远端人不好过去的地方，你们就可以用这台做个初步的判读。